陈朗，你们的音像店还需要人吗？我想再做个兼职。你已经在舞蹈中心代课了，你还要再找一份兼职啊？你忙不过来的。我爸妈离婚之后，我们没有拿到一分钱抚养费，我妈妈又没有工作，所以……如果你要用钱的话，我可以帮你想办法。不是，我不是要找你借钱，我只是要靠我自己来养活我跟我妈妈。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妈妈之前是一个很厉害的钢琴老师，但是结婚之后，为了家庭，她就放弃了这个工作。其实，我觉得阿姨可以重新回去做钢琴老师，这样呢，阿姨也可以忙一忙，久而久之，心情也就好了。我妈妈的性格太柔弱了，又这么久没有出去工作过，我担心她遇到一个很难搞的家长，应付不过来。林佑，你还是太小瞧你妈妈。我认为啊，你妈妈肯定比你想象中要坚强得多，因为她是一个母亲。我爸爸很早就过世了，他很爱我妈妈，什么事都不让她做，所以你应该也能想象到，我爸不在以后，我跟我妈过的是什么样的生活。我妈这个人吧，什么家务也不会做，还特别粗心。我就记得我小时候老吃她做的半生不熟的饭。后来，她为了我，在她30多岁的时候，去了一家理发店当学徒，跟我上学。直到我上初中的时候，我们终于有了一家属于自己的理发店。那阿姨真的很厉害，所以我觉得你不要小看你妈，她一定要比你想象的更坚强。嗯，我明白了，我要靠我自己成为一个像你一样又厉害又孝顺的人。你一定会的。谢谢你啊，程朗。